入去买嘢要排长龙，一齐上啊！上啊！上啊！一齐俾钱都要排长龙。呢一间年年都搞大减价嘅百货公司，超级市场入边有五成以上嘅货品都系由日本进口。今年日元大幅贬值，啲货品系咪真系抵咗呢？荔枝系咪好抵啊？你觉得今次？唔知啊，我试下买啊，因为我旧年买过啊嘛。旧年买过，旧年买几多钱啊？旧年买一样啊。下次十一月份再减价嘛，咁下次用到下一次，咁啊再嚟买咁。我觉得年年都差唔多啫嘛。價錢都是差不多，都不是說 很又不是說很便宜，年年都是這樣的價錢。我們經常都吃公仔麵的我們吃，所以我們買大量，便宜都不便宜得多少咯，應該日本紙便宜了很多，應該便宜的，是不是？我還要去那裡買日本那隻手打麵。亦都有深圳的顧客特登相約幾個朋友下來買東西，差不多1000块钱。这间百货公司说，日元对港元跌至四年半低位，带动不少货品的价格比2009年更便宜。好像这一款饼干就比2009年便宜了 16.4%， 这些即食面就比2009年便宜了 6.7%。 日元的那个汇价跌幅呢大概 25%， 就不会全数反映在那个零售价格的原因呢，就是在處理個貨嚟嘅時候，仲有好多其他同日元冇關係嘅一啲支出，人工啊，人工因為最近又由28蚊變咗30蚊啦，咁變咗咧，依啲嘢都會多多少少會打翻落個零售價格度嘅，咁啊，所以來貨價依排應該平均會有大概10-12% 跌幅嘅，咁變咗我哋就全數將依啲咁嘅跌幅就會反映咗喺我哋即係近期嘅一啲嘅即係個零售價格度。受惠于日元贬值，呢间主打日本货品嘅百货公司，咪大减价期间第一个钟头嘅销售额就比上年同期增加咗超过20%。庄伟忠话：日本货平咗，带动生意货流，上个月嘅销售额按年升咗22.4%。但系由于环球食材价格上升，进口日本货嘅跌幅只系抵消咗部分食材或者系副食品嘅成本升幅。又话如果日元再继续跌，就会入多啲日本货以增加生意额。香港宽频电视记者胡海文报道。